Hello, Vivian, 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对，有半年没有来香港了，是不是？也没有，我前上个月也才宣传我另外一部电影，然后一个月之后又很快的来到香港，我觉得很开心。而且今天香港的 fans 已经热情到我现在整个百货公司都有点热了。对，是看到江涛的粉丝有很震撼吗？很震撼啊，而且他们都很 sweet， 就是可以感觉到他们也很 nice， 然后也是很支持这部电影。有收到过他们送的食物啊什么的？因为那时候我们在拍的时候，我跟江涛是分开拍的，所以那时候没有这个机会。但是今天我完全感受到所有江涛的热情。有台湾的时候我已经就是觉得很震撼了，但今天是完完全全的就是感受到那个魅力这样。你没有想要下次有机会合作跟江涛有什么事？希望，对，我今天有问他，我说跟他一起拍 action movie， 对，对啊，因为好像也没有人看过我演 action film， 所以我今天就问他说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们要不要一起来一个？可能组成一个 team 或是一个 partner 这样子。你是想要飙车还是要打一些打戏吧？因为他那么会跳舞，所以应该动作应该是 OK 的。对，这次来香港有机会到处晃晃。这一次待比较久，终于有时间了，应该有一天的时间可以去晃晃，所以很期待。那什么行程想要完成？我就想要去走在路上而已。我上次来的时候只有机场、饭店，然后电影院就没了，所以我其实我都不太知道，就是外面街道现在长什么样子。所以今天这几天工作完，我会好好的想要在路上散散步。有没有讲过几句广东话？我羞羞啦，也还在学习。对。什么？电车？对对对，你说会不会想要在香港坐吗？会啊，会啊，会啊。因为其实我知道有时候交通会塞车，所以其实坐电车还蛮方便的。但是不是要那个卡？我还没有卡。要卡吗？不用。不用卡。那下车的时候就是，哦、对，投钱就好。好。会说如果票房达到什么成绩会办什么福利吗？我不知道哎，但是如果很好的话，希望可以这部电影可以再带我来香港一次。对，有什么期望吗？香港的票房？我觉得看到今天这么多 fans， 我已经可以感受到很好的票房了。对。在这次拍戏的时候有没有什么大的挑战？这一次拍戏，我觉得这一次拍戏就是因为用中文、英文同时做演出，所以其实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全新不一样的样貌。那很大的遗憾就是，其实里面有非常多很优秀的演员，那都没有机会可以合作到，希望未来有机会。感情戏啊？爱情戏。OK 啊 ，OK 啊。林真心的。你说林真心不要石泰宇，然后跟江涛吗？我觉得 OK 啊，我觉得就是跟他能够就是演戏，其实我觉得什么角色都蛮好的。那可以接受什么尺度？哇，那问一下 fans 你们，我其实觉得那是因为对我来讲，他是江涛非常的专业，所以虽然我们在电影，因为我去看过电影嘛，然后在电影里面他所有的戏其实都是很 professional 的，所以我觉得好像演什么都是全部看剧本跟角色。我之前就有看到他 MV， 然后看完之后，我的 YouTube 有时候都会不小心跑出他的广告，对，就是会跳出江涛的一些广告，所以他现在已经侵占我的 YouTube 了，对。会不会想下一部戏可以跟他再合作？都希望啊，里面其实有非常多都是很好的演员，然后因为我的单元只有我自己，所以我都希望可以合作到。那之前那部电影叫《春风》，有入围那个金马奖。对。有，我已经跟他说，如果得奖的话，就是要买礼物送我。送你？对啊，我陪着他一起完成这部电影，但他自己也开心啦。对，有跟他要求要什么礼物吗？
我先要求他说要请100个人的那种桌子，先请所有他身边的好朋友吃饭。对，然后接下来我还没有想到，想到再跟他说。对，那我希望他可以得奖。对，那赢他，赢或赢可以得奖是什么？这一次因为有一些电影其实还没有看过，对，但是我看的那个名单全部都是非常优秀的演员，我祝福大家，然后主要是我希望我自己有一天可以跟他们一起合作。会不会也想往美国那边发展？有，目前有在慢慢计划中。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个钟仔啊。